嗨，好久没有跟大家录视频了。这段时间比较忙，家里有些事情。今天呢，准备出去根钓，然后我想带几个装备给大家展示一下。首先，我想带的是一根这个杆子啊，灵动钓之无价的灵动，这是一个直柄的杆子，72215L 的，是一个绿色的。一个绿色搭配的杆子，这个我计划用我的卡基夫搭配着玩一下。好，然后我最近其实还进了一套新装备啊，一会儿看一看，这个也是我今天要去尝试的一根杆子啊，有没有认识的啊？Fishman 的一根杆子 ，Fishman Int 6.4UL。4节杆，这个杆子刚到，我还没有去试用，一会儿我们今天拿着去试一试。啊，不是4节啊，说错了，3节，哈哈，3节的杆子。这个杆子其实我关注了很久啊，其实我是关注的另一个杆子，是他们家的一个7.9UL，这个是一个64，因为当时我看淘宝上有一个。不是，闲鱼上有一个朋友啊，但是他进了之后，在他的范围里并不是很适用，所以说就出掉了啊。我当时就顺便把这个杆子给收了。今天我们去尝试这个 Fishman 的6.4UL 这根杆子，我搭配什么呢？搭配这个阿布的老款的 BF7，这个装备啊。今天计划用这2套装备，带这2套装备，然后饵呢，我可能也会有所侧重，我会去试用几款新的饵。这个是国产之光钓之无价的一个叫小肖 VIB 3.5克的，去跟钓试一下看看，希望那个地方不要太挂。当然还有神剑的，我不要看啊，对。还有一个就是神剑7克的铁板，以及这个是什么型号嘞？这个是3克的单钩的铁板，我都去试试看，算是今天是一个尝试吧，看看用这些饵有没有好的效果。当然，我还有一些软饵，一些他们新出的一些软饵，我去尝试一下，看看有没有好的收获。总体的搭配是这样的，我现在简单做一个准备。到位置，风特别的大，我怀疑我自己的装备准备错了，穿的衣服还是够好的。哎呀，2只杆子，但是我一会儿走的话，给大家指示我要走很远，又要走很远的一条路。好在这边的风景还不错。而且路上有很多是在拍婚纱照，一会儿看一看，给大家拍一拍，看有没有大美女啊！走了，开路！看大石头，看海边，远处有一个巨轮，上台阶儿。这是一个很有青岛特色的一个亭子，小时候应该是经常来这边的。我要翻过前面的，越过前面的这块沙滩，然后走到那个大坝上，伸出一个栈桥，准备去玩一玩。来看看，下面有拍婚纱照的，放大不了，走近一点再拍。这儿还是渔场，要近一点是吧？有拍婚纱照了。没法放大。沙滩上看到了有人在打排球，我们从中间过去插过去啊，看他们玩的挺起劲儿的。
白这个意思了是吧？哎呦，很热，都穿着这个短裤啊，估计也有些冬泳吧。走走，我们抓紧去找小林啊，让他等着急了。哎，看这个有下海的。哎，顺着我指的方向，这个就是今天一块钓的人啊。我给大家看看我今天走了多少路赶过来。我从这栋楼那个位置沿着海边一直走了很远，然后才到了这个位置，还要走很远。我今天估计得保守走了好几公里了。哎，希望今天能钓着鱼哈，因为太远了，我下水裤没有穿，不知道会不会把我困到里边去。我们马上开始。蹬胶，我去，有人弄出来吗？这不会没了吧？能走出去吗？没呀！我靠，我走这么远，我穿水裤，你累死我！俺从东海大饭店。我靠！几百米，你真会开玩笑，哥！啊？是不是？钓什么？钓的什么？大不大？是吧？到达标点啊！今天用这个小的 VIP 试试。钩子很锋利，哎呀，一下子给我勾着了。手头试试，啊，出血了。哎呀，确实不好。好，今天装备啊，今天简单点儿，用的是费士曼的64 UL， 然后阿布 BF7。试试看，第一根哈，今天风稍微大一点，可以啊。泡头3.5克的还可以啊，距离。但是我这边的结构不太清楚。
哦，崩溃了。第一杆哈，哎，出来了，还是不太敢让它下底，让它下底的话太容易挂底。歪币。上那坝上钓不好吗？上那坝上钓不好吗？啊！能感觉磕的石头啊！越过了前面的礁石区，让它简单的沉一沉，看看有没有磕。没有口，抛投的距离还可以。什么玩意儿？怎么掉那么点儿？我总体的感觉，这个杆子用2个手抛有点别扭。可能这种快速的钓法啊，在这地方不太适合。兄弟啊，我不保险，我靠，出不去啊！一会儿，你托给我，你怎么给我？你怎么撂给我？
你那有塑料袋，装塑料袋给我。我在场带了，我主要是走过来太远。啊，是。就是在那个下边。对，没有鱼那边知道吗？你们试试嘛。拜拜了，19公一个尾哈。换了这个软饵之后，立马就来口了哈，效果还不错，小19公一尾。拍个照啊！你要不要你啊？你要吗？我没拿，我也不要。这个本来是到石头上了啊，到石头上了之后，我挂底了，我这么一挑，钩挑出来，空吸一口。啊？我直接给你拿过来行了，是不是啊？你哪是？你那个弄个袋子，我给你撩里边行，你还得接下子。啊！哦，开光喽！啊！啊！那边都大是吧？这里还能有鲈鱼吗？我看那边有个炸水，刚才。终于，太小了这个，哈哈哈哈，太小了，放流，看着吧，搭配好了还是很好用的啊。我总感觉这个杆子啊，双手抛不是很舒服，可能我习惯了这短杆子单手抛，是不是？太小了，这个给口还是很清楚的，触感还可以。
刚才在那个位置有个炸水。我一会儿吧，一会儿再试吧。现在先钓2条，找点手。啊？这里每天来人还不少啊，走的人。哦哟，撇太远了。啊，水这样了，效果还不错。已经上午才不了了。中鱼。哎呦，这个还行，哎，漂亮。哎呦，站水了还就凶哈。啊，是我给你找地方好吧？你知道吧？是不是还是我给你找的地方好？嗨，伙伴们回来了哈！今天外面的风非常的大，后面实在是扛不住，然后就回来了。简单总结一下今天的钓况啊，其实到最后的时候钓了几尾个体不错的黑头，但是因为 GoPro 没电了，所以没有录成。今天呢，第一点给自己留的任务是想用 VIB 小的 VIB 啊，那纠正一下，那个不叫小鸮，叫小隼啊，隼。用那个 VIB 去钓的时候，并没有钓到鱼，因为那个地方我是第一次去的话，结构比较复杂，画了几个之后，我又果断换成了这个软虫，包括铁板呢也没有过多的去用，这个东西留到后面的钓鱼的过程当中再去尝试。简单讲一下我今天用的新进的这个杆子的一些感受吧。杆子是这只杆子 Fishman 的 6.4 UL 的杆子。简单讲讲我的初体验。首先第一点，这个杆子用作根钓的话，其实它的触感还是非常不错的。但是也碰到了一个小的问题啊，就是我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呢，因为这个杆子只有 6.4，我总体的感觉它的这个手把的比例可能会稍微长了一些。在我们用双手去抛投的话，其实并没有那么太多的舒服，可能是我用了其他杆子用多了之后呢，还有需要一个适应的过程。总体这只杆子还是很满足我的一个预期的。然后再说一说另外一只杆子。其实今天最后钓的几尾个体不错的鱼呢，其实都是用这只杆子啊钓的。这只杆子是呀，挂住了，钓织物的灵动啊，上面的饵没有解掉，挂住了。灵动的这只杆子，这只杆子其实我的身边也有不少的朋友在用啊。我给这只杆子的一个总体的感受就是我接一接先，要不拿不下来。总体的感受是这只杆子其实做的很中规中矩，做工方面没有问题啊，就是说它的性能方面，如果对于我们刚入门的朋友去跟钓的话，选择这么一只杆子也是很不错的，因为它是一个实心的杆梢，所以说对我们来讲。更耐用一些啊，刚入门的朋友用更耐用的杆子可能会更好一些它的感度呢跟另外的杆子相比呢，可能它的给口的感觉会闷闷的，并没有那么好的触感这是前提是在它保持的杆子的强度的基础上，这可能需要我们去做一个适应。今天总的就是这么一个状况。后续呢，如果大家对这个跟钓还有一些需求的话，可以在评论下面留言。感兴趣的话可以点个关注，我们下次再见。